立衬旋转机头精密缝纫机，适用于立衬羽绒被、切穿式羽绒被、立衬睡袋、切穿式睡袋等家纺产品的缝制。机头与旋缩组件可实现空间任意角度的精准同步旋转，确保缝制过程都是正向线迹。X、Y 方向驱动轴采用高精度滚珠丝杠和直线导轨结构，保证设备在高速高强度工作中的稳定性和精确性。立衬输送机构采用步进电机驱动，确保衬条输送与缝纫机针运动实现精准同步，输送速度自动可调，并按照预设长度进行自动裁断。整机采用全伺服系统，确保高精度缝纫。高速升降式机头，最高升降高度可达100毫米，适应各种厚度产品缝制要求。可快速切换切穿工艺，可先冲后缝或先缝后冲。可选配自动换框台、灯箱式自动换框台。